同学们好，今天我们继续向下这个进行我们 Excel 分类的这个小项目。好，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首先要获取这个 line edit，也就是档案文本框这个里边的这个文本。然后这个文本呢，很明显它是个 QString，然后我们把它打印出来。打印出来的时候呢，要注意，你这样打的话，它是打不出来字符的。就这样操作的话，是打不出来字符的。所以我们要把它转化成这个 Unicode，然后再打出来。然后我们看一下，不信的同学可以试一下，如果你不加这个 Unicode 的话，它是打不出来字符的。选择这个文件夹，然后我们在这里输入一个。测试，开始搜索。好，text is 测试，也就是说它获取了这个用户的输入。一般来讲呢，这个用户的输入呢都不是这个一个，所以呢，我们还是把这个 re 包导入吧。导入了之后呢，这句打印其实可以不要了。然后我们新建一个列表，用来存放这个，不用新建了，它这个直接就能返回回来。my list 等于 re 点 split 呢，我们就用这个空格。然后 string 是我们上边的这个 self 点 line edit，后面这个可以不管了。把它打出来，为了避免麻烦，这就先初始掉。我们现在不需要操作 Excel，把它初始掉。这样测试就会快一些。我们来一个测试，然后呵呵，哈哈，看一下这边是全部都打出来，然后列表是又是 QString，所以还是得。处理一下，each one in my list，bring my list，假设我们是这三个无聊的关键字。哦，这整个打错了。好，看一下啊，这个一共是这三个，然后按照空格分割之后，这边就分别打印出来了。那么我们这个。然后用户的这个输入的关键词就放在这个列表里边，然后我们再来进行我刚才这个恢复吧，这个不要了，我们测试完了之后就把它注释掉，这是我们需要的这个列表，然后这是我们读出来的这个每一个 cell，如果这个 cell 里边有 value。好，我们继续操作，它是打印了出来。那我们说这个，我们不用这个复杂的正态表达式，那么我们怎么做呢？好，我们还是便利这个列表去把
后一直问 in my list。如果这个词儿在这个，如果我们列表中的这个关键词中的某一个，在这个单元格里面出现，那么我们就认为这个匹配成功。那我们就把这个名字，文件名字打印出来了。我们记得刚才那个Excel 文件里边有什么关键字了吗？就是我记得是有一个和和麦子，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样能不能把它找出来？啊，如果找不出来的话，啊，猜测有可能就是这一句有什么乱七八糟的一个编码问题。我们先找一下麦子吧，然后指定到我们刚才的那个文件夹。Text is math， 然后在哪儿找到了呢？在这个工作表里面找到了，因为这里有 math 学院学习。哦，因为这个找的不是很干脆哈。那我们就这样吧。self 找到那个，还是看这个 UI 文件，我们直接把它扔到这个。你看，装文本框里面就算了。Text browser， 好，把这个文件直接扔进去，这样我们就看得清楚了。好，我们现在对麦子感兴趣，看看这个有没有一些论坛在黑麦子学院。假如是这样的哈，其实这个功能麦子学院可能根本用不到。选择文件夹，然后开始搜索。我把每个都加进去了。好，看到这边，那么还是找到了这个麦子这个关键词。然后我们程序里是这样的。如果这个关键词在这个 C# value 里边，就把这个就把这个文件名加到这个中文文本框里边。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显示结果有一点稍微诡异。工作表二是有的，工作表里边也有，这个就比较怪了，因为我们很清楚的记得这个，我们这个工作表里面只有一个工作表是含有这个，只有一个工作表是含有我们的需要的这个关键字的，所以这里呢肯定是出了一个小 bug。好，我们打开它看一下，这里是呵呵哈哈 Python， 这里是麦子学院。那也就是说，这个循环实际上是多打印了的。我们看一下哈，在这一列里边，如果这个值是有的，那就把这个值打印出来。这个值打印出来了。如果每一个关键词列表里面的字，在这个里边出现了，那么我们就把这个加到里面去。我们都变成 Unicode 去比较吧，这样会好一些。
选文件夹，然后开始搜索。Permission denied，哎呀，就因为我们在这边打开了，这个两个灯关了吧。因为我们已经在 Excel 程序中打开了，再用这个 Python 去读的时候，操作系统就不让了。相当于是这个文件已经被这个 Excel 程序给占据了。好，那么这里就只打印一个了，因为这个是比较符合我们的预期的。所以呢，这个里边大家要注意啊，我们虽然不用这个正则表达式，用一个 Python 非常非常简单的这个语法叫 in。就是如果这个字符串，因为我们这个关键词肯定是小于它每行的这个句子的嘛。如果这个字符串是在这个Excel 表格中的，我们就把它打印出来，然后说找到了，找到了之后找到这个麦子，那么然后就把这个文件路径添加到这个中央文本框中。但是我们刚才发现，这个你比较的时候，如果不把它转化成 Unicode 的话，就是同样是 Unicode 的话，它可能就认为这两个这个词儿就包含在这个句子里面，那么所以它整个这个打印了三遍，是因为我们有这个三行，所以就在每一列去循环的时候就是列，每一列去循环的时候都要加一遍这个，所以呢这是一个我们不期望的这个问题啊，肯定要解决。解决的时候呢，就是肯定是这个编码不同了，那你把它转化成一样的再去比较。啊，不好意思，这是弹了个框，把它转换成一样的再去比较。那么这个就是我说的可能会出问题的地方，因为这个涉及到字符串的这个操作呢，这个解码问题啊，始终是这个很烦的。那我们都按照这个 Unicode 去解码，这样就把找到的这个关键词所在的这个文件加到了我们这个文本框中。那么大体上呢，我们今天这个任务就算到此完成，把这个所有文件里边每一个都循环一遍，循环一遍之后，如果这个文件包含我们需要的这个关键词列表，这个列表可以很长哈，包含我们需要的这个关键词列表，那么我们就把它这个名字打出来，就是下一节课呢，我们就会介绍把这个，下节课我们介绍把这个。符合条件这个文件集中复制到一个文件夹中，然后这样方便大家找，也就是说方便用户使用，它不用继续在这个大海捞针一样，在这个很多 Excel 中找符合条件的，我们把它复制出来，隔离开来就相当于是。好，那么这两个关键词呢，分别出现在这两个文件中，所以这两个文件都加在这里了。然后这个文本框呢，就是用来我们打印一些提示信息，因为你给用户用 GUI 的程序，你不能老是弄个小黑框在这边打印一些字符串什么的，我们直接就放在这里面显示。好，那么今天这个任务呢，到此就算完成了。我们大家看一下，其实不用很复杂的正则表达式啊，只要一句这个字符串在这个里边。那么这里相当于是有个 bug 了，如果我给的关键词很长，这一个空里边的词很少呢？这个大家做一个处理，就是比较一下这两个字符串哪个长。把长的这个放后边，短的在长的里边，一定不是长的在短的里边啊。这个跟大家提一嘴，实际的时候呢，应该是这个长的啊。如果遇到这种情况呢，就把这两个交换一下位置，那么这个就可以实现了。我们这里边用的正则表达式呢，主要是用来这个分割字符串的，在这里 RE 模块，把这个文本按空格给它分开，叫 split 撕开。好的，那么这个今天这个查找关键字这个就演示完成了啊。我们看一下这个课后练习，是有兴趣的同学呢，可以尝试使用正则表达式进行这个关键字查找。那么也就是说，替换这一句，这句可以用正则表达式来实现，也就用我们之前介绍的那个 search 方法啊，在这 PPT 里面讲过这个 search 方法。差不多跟这个原理差不多，但是正则表达式实现的话，会是另外一个表达形式。我觉得使用 Python 这个 in 语句还是挺好用的。那么今天的课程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